他突然就抱住我，不知道为什么。那你没有拒绝？突然就把我一下就推开了，小盒子，我一下就推开。对，小盒子一下就抱住我，完了，我都不知道为什么。然后我一下就推开了，我说这是另外的价钱，我说这是另外的价钱。我天哪，这有脏鱼味道。咚！我的鼻子，200万做的鼻子，200万做的鼻子，没看出来，连我都不认识吗？在下是全国第一富二代。啊，也是，像我们这种真正有钱的人啊，都不露富，都不露富这种，都不露富的，从来都不露富，这我都很低调的，我从来不说我很有钱，我从来不说我很有钱。哇哦，哇哦，哇哦。